吗？不能定死，别闹。好。是吧？来。来。嗯，老板，我们又到了营业的时间，所以我们现在玩一个游戏。嗯。嗯，就是来看表情包猜动画片。行。现在我们开始第一题。海绵宝宝嘛。哎。葫芦娃。森马宝宝。数码宝贝。黑桃帽子警长。黑猫警长。哇，我太厉害了吧。樱桃小丸子。樱花奇冰雪奇缘。哇，太厉害了。蜡笔小新。笑羊羊狼。笑羊羊狼。喜羊羊也会干嘛？哇，再见雪皇后。昭雪女皇。再见嘛，啊，再见。再见雪公主。再见雪皇后。啊，拜拜。拜拜雪皇后。拜拜雪人。哪有这个动画片啊？拜拜雪公主。拜拜雪公主。不能提示，不能提示。哈，白雪公主。米老鼠与唐老鸭。汽车怎么回事？车哦，嗨，海尔兄弟，汽车兄弟，哦，哇，那个叫什么来着？嗯，四驱兄弟，哇。人猴猪马。有哪部动画片里面有这些人？西游记呀。诛仙。釜山行。应该是釜山行。啊。生化危机。小菊。哪有这个电影？小菊。小菊。我不知道这个。喜剧之王。海上钢琴师。这个有点难度。几个字啊？提示。十二个字，提示一个词，追。中间有逗号。不知道。肯定可以。追什么追？你看那个是什么？第一个字。辣。你不对。焦。不对。第一个就错了，追的最后一个是什么？女孩。嗯。唉，那些年，追过的女孩。那些年，我们追过的女孩。那有没有12个字啊？
那些年我们一起追过的女孩。精彩啊，变成了一个大家都在疯狂提示我的一个活动啊。不，我要公平取胜，不要再提示我。这啥啊，这个有难度。妈妈，铁扇公主需要提示吗？不要。这是四个女孩吗？哦，小时代啊。哇、哦、天哪。Bravo. 因为最近太火了。哦，我知道，寻梦环游记。飞屋环游记。Yeah. 后天是海地海球。浪。大海与地球，这个不会提示了，太简单了，太简单了。就是它可以形容一个奇特的男生。啊，天哪，海王，那是吗？不是。对呀、啊，棒球。第二个是什么 ？Forward。Yeah， 四个字。海洋与地球，海洋地球，快乐快乐星球。第一个是什么？海，浪。什么？什么地球？流浪地球。哇，那你前面应该加一头牛。不是。没有，我的意思就是谐音梗嘛。有一些是意象。铁达尼号。